没有，司机是停下来看。停下来画你。这个时候，地球已经停止转动了。卡会挡到。当地球停止烤脚。这不是智障东西啊！会照到那个碍眼的那个。你说哪个59分30秒。30秒。28、27、26、25、9分40秒。40秒。下面16、音响15、14、13、12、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有了。结果很快。哦。哦。看，是哪一招？这边也够大。有人是在那个上。没了，也太烂了吧！不可能吧？我说那边没。这个不是都会有10种关卡，然后一种关卡会有一个主题的那种。10几分钟吧。龙腾虎跃。对。他根本看不出来在放10几分钟。没有啊，最后要整部爆开来吧。这样讲好像恐怖攻击啊。对啊，不是最后都是最亮的吗？蛮漂亮的。它变得那边那个是市政府安排的哦。啊？这样肯定是不合法。这次我们走这种温和的路线，就是慢慢缓缓的飘上去那种。哦。没了，杨沟里，你当没了。最后你知道，我一直都觉得最后的设计应该要是一根火箭，从那个就是放上来之后，最后一根火箭冲上去。有点短，这样就没了。该不会没了吧？这样才3分钟哎。没了。有点快。干嘛？哎，这边比较。这边还比较。这个比较好看。这比较多。那个经济不景气，经济不景气。哎。干什么低？真的很低啊，现在没了。耶，还有人进。好，我们再去丢低了。
结束了。走。你们要打球吗？看你们啊。发表一下感想。今天根本呵呵。哦，好精辟。那个5号站的 model，你有什么话说？啊？没有啊，新年快乐。哦。你有什么新年愿望吗？你想要认识什么？